你订房间了？对，公寓太远了，要看你打决赛的话，只能住这里。你怎么知道我能打到决赛？又到了。都在门口呢。刚才最后一球，为什么晶体带？反中带更漂亮。我擅长打薄球，不。都在门口呢。教练，我们在外面等你。
房间订好了发我吧，别约太早，要陪他。走了，走啊。回酒店吗？但我不是一个人住。知道。你订房间了？对，公寓太远了，要看你打决赛的话，只能住这里。你怎么知道我能打到决赛？又到了。都在门口呢。刚才最后一球，为什么金地带？反中带更漂亮。我擅长打薄球，